这是一段极其珍贵的历史影像。你现在看到的这个女人名叫露丝·哈克尼斯，她就是世界上第一个将活体大熊猫偷运出中国的盗猎者，而被她抱在怀中可爱的熊猫宝宝，就是中国第一只被偷运出境的活体熊猫，它的名字叫做苏林。镜头中，这个一头黑发、身材高挑的女人，本来是美国一个名不见经传的服装设计师。那么她为何会2次不远万里跑到中国活捉熊猫幼崽？又究竟是经过了怎样的伪装，才能够瞒天过海把小苏林带出中国的呢？接下来的内容将为你逐步解开这些谜团。要说这一切的开始，还要追溯到清朝时期。1869年，一个名叫戴维的法国人在四川一个猎户的家中发现了一张保存极好的熊猫皮，眼中的这一幕令他心神荡漾。没过几天，他便花费重金购买了一只被猎杀的幼年熊猫，制作成标本寄回了法国。外形奇特的大熊猫在西方世界立刻引起了社会的关注，但同时这也给与世无争的国宝大熊猫带来了前所未有的灾难。从此开始，不断的有西方的探险家来到中国寻找大熊猫。1929年，罗斯福的2个儿子带领探险队在中国组织了一次猎杀熊猫的卑猎活动。这些被猎杀的熊猫标本在西方的博物馆一经展出，便轰动了整个美国。疯狂的盗猎者变得越来越多，他们不断地尝试各种方法，想要将活着的大熊猫偷运出中国，但从来都没有成功。直到1934年，画面中这个名叫露丝的女人与年轻富有的探险家威廉结为了夫妻，历史性的一刻变得越来越近。而此时还未出生的小苏林的命运也已经悄然地发生了改变。露丝结婚的2周后，她的丈夫威廉便动身前往了上海，想要实现活捉大熊猫的梦想。但他在中国待了整整2年，根本都没有进入到熊猫的产区，反而自己染上了重病，死在了上海。1936年2月的一天，身在纽约的露丝接到了一通来自上海的电话，电话的另一头告知了她丈夫的死讯。这突如其来的痛击使她黯然泪下。没一会儿，情绪稍微平复下来的露丝产生了一个疯狂大胆的想法。她在日记中写道：“我既然继承了他的姓氏，就应该成为第一个抓住活熊猫的人。”1936年4月，露丝为了完成丈夫的遗愿，带着她继承的2万美元遗产，只身来到上海进行筹划。但是探险人员看到眼前这个弱柳扶风又没有任何探险经验的女人，根本没人同意带她参加任何的探险活动。直到一个名叫杨坤廷的美籍华人探险家的出现，打破了这一切的平静。1936年10月20日，在杨坤廷的帮助下，露丝组织了一支由19人组成的探险队，从成都出发，开启了寻找大熊猫的旅程。经过了近20天深山丛林的艰辛寻找，最终在11月9日这天，探险队的成员循着婴儿般的啼哭声，来到了一棵枯朽腐烂的云杉树前。杨坤廷将手伸进了树洞中，居然惊奇地发现了一只不足3斤重的熊猫幼崽。露丝欣喜若狂，把这个毛茸茸的小肉球轻轻地抱在怀中。她在日记中描述下了这一幕的情景。没有任何童话比这幕情形更具梦幻色彩，但她下一句又写道：“没有任何虚拟昏暗的迷宫比这幕情形更加令人不知所措。”此时，这个无助的小家伙正在轻轻地抓挠着露丝的胸部，他这才意识到小家伙需要喂奶了，必须尽快跑回营地，因为那里有露丝特意准备的罐装牛奶和奶瓶。关于这个奶瓶，他在日记中这样写道：“在纽约、上海、成都，到处都有人告诉我，这次探险活动只有1/100,000,000的成功机会。那么用赌徒的话来说，这只奶瓶就是我的最大王牌。”露丝一直误以为自己捉到的是一只雌性熊猫，便给这个毛茸茸的小肉球起了一个小姑娘的名字，叫苏林。然而，她活捉熊猫幼崽的消息早已不胫而走。当时的中国已经有了对野生动物的保护意识。此时，露丝一心想的就是如何才能把活着的苏林安全地带回美国。她带着小苏林来到了上海，把她当作自己的女儿一般悉心照料。根据当时的报纸报道，露丝本打算乘坐俄罗斯女王号离开上海，但是海关人员告诉她，她不可以带走任何活着的动物，除非得到许可。露丝与苏林留在了海关大楼。接下来，美国的一些人士与一位颇具影响力的人物进行了数天的谈判，但这些人的身份已经无从查证。最终，一些人顶住了许多的压力，向露丝发放了许可证。一些愤怒的相关人员也被迫同意让露丝带着苏林前往美国。12月2日这天，露丝把苏林装进了一个柳条制的篮子里，手里拿着一张写有奇怪的哈巴狗一只、价值$20的许可证，登上了开往美国的麦金利总统号客轮。而苏林的命运也由此改变，成为了世界上第一只被活着偷运出中国的大熊猫。12月18日，露丝携带着苏林到达了美国旧金山。消息一出，轰动了全世界，整个美国也为此沸腾。美国的报纸称，露丝获得了世界上最稀有的动物，并且把活捉大熊猫的行为称作是具有头等重要意义的科学发现。
随后，露丝开价2万美元，想要把小苏林卖给纽约动物学会下属的布朗克斯动物园，但他们的专业人士却把小苏林与生俱来的形态特征误认为是罗圈腿佝偻病的表现。最终，小苏林被露丝以8750美元卖给了芝加哥布鲁克菲尔德动物园。动物园一时间吸引来了无数的民众前来参观。露丝也被美国人称为熊猫夫人，参与拍摄了大量与熊猫相关的商品广告，参加各种的发布会和颁奖典礼，令她名利双收。几个月之后，布鲁克菲尔德动物园请求露丝再次前往中国捕捉一只雄性熊猫作为苏林的伴侣。在巨大利益的驱使之下，1937年8月11日，露丝再次来到了中国。而此时抗日战争已经全面爆发，淞沪会战即将打响，但这似乎并没有影响到他的盗猎计划。11月，露丝便成功地捕获了一只成年熊猫，取名叫鹰。但没过几天，性情刚烈的鹰便挣扎着死在了笼子中。12月，露丝又从一个猎人的手中买到了一只还未成年的小熊猫，但与苏林一样被误认为是只雌性熊猫，给它取了美美的名字。1938年初，美美也被偷运到了美国。现在影像中看到的便是露丝携带着美美到达美国后，在一路的护送之下，来到了布鲁克菲尔德动物园。画面中还出现了苏林与美美在遥远的美国相遇、互相亲吻的镜头。但仅过了1个多月，苏林便被一根橡树树枝卡住了喉咙，受伤感染而死。1942年，美美也因为饲养不当死在了美国。而更令人惊讶的是，死后美国的科学家对苏林和美美进行了解剖，这时才发现他们原来是2个小男子汉。露丝再次回到美国之后，身体每况愈下，逐渐被人们淡忘。1947年，年仅47岁的露丝因突发心脏病死在了一处旅店的浴缸中。